节，大家平安。咱有一个至好的朋友，叫做啥？耶稣。我想要讲，我是耶稣的朋友。耶稣讲，伊是咱至好的朋友。至好的朋友为着咱，为着咱的幸福，为着咱的福分，伊为咱做啥物？时时刻刻。咱讲咱是耶稣的朋友，咱为伊做啥物？咱为伊做啥物？我做了什么？这不是问别人哦，不是咧问别人讲我做了什么，因为你有做无做，谁知？你家己知尔。所以，若问即句话时阵，上好是安怎？摕一个镜较照者。所以我感觉即张图足够水，看这个囡仔，兔儿啊，我做了什么？但是通常咱若看到即张图，咱感觉这囡仔可能做唔代志，了别起吼，可能弄破物件，哦，车倒物件，还是去用发，所以伫遐讲我到底做了什么，惹爸爸妈妈生气？我到底做了什么？咱今日面对台北，即个囡仔，搁一家来看，咱到底做啥物？咱做的一定是互人看会到，嘛是你家己深知，你家己看会到，你家己知影，目睭有法度分辨。所以咱要做伙来看三张图，咱要来看，你到底看到啥物？今仔日所读的台北甲威尼斯人，即个故事咱拢真熟，吼。然后参加主日礼拜超过1年，应该拢有听过即个故事吧？若是为主日礼拜开始读的，应该听甲拢会晓背哦。大卫甲歌利亚，来，前情提要。非利士人甲以色列人咧争战，双方各派出他们的第一把交椅。当以色列百姓要求一个王时阵，上帝互因一个王，这个王叫啥物王？扫罗王。大家看到伊就安那，感觉真赞，第一好，因为全以色列中间这个人也徛咧排一排看伊，无人比佫较悬。圣经啥讲？伊赢大家一粒头。为什么小鱼讲即摆来徛伫遮，佫有一个赢伊一粒头的？你看我这个赞，悬就是好，哦，讲悬有悬，讲实在有实在，这个袂歹，这个做王袂闹气，出去参人比拼的，一定袂闹气。所以伊啊是第一好的咯。以色列百姓才会轻轻几十万、几百万人讲，这叫做第一好的。甲猜疑做王，无闹气。总是有一天，非利士人来挑战恁的第一好啊，因为安那，那伊嘛派出因第一好的。即个第一好是徛伫安那，扫罗王即个第一好煞微不足道的。照圣经所讲，非利士人比以色列人更较悬、高强大汉，比因更较高强大汉，这毋是悬一粒头会当比拼的。悬几落粒头啊！我咱的第一好去拄着人的第一样的，煞比袂着顶。当初咱讲到台北王城，大家讲这赞，全世界无人比会着啊！遮尔啊烟斗、将才佫悬大，上帝敬的够好。所以当台北王，互上帝敬着了，行伫路，百姓看到伊啊，叫做偶像，因为全国无人比。无人比佫较巧，足奇怪，明明上帝就无讲伊上巧的，总是因为上帝敬伊啊，大家感觉欣赏啊，感觉伊是上好的啊，所以自然就会记伊嘛。安尼比明明就高强大汉尔，也无讲伊较巧，就感觉讲这个扫罗王，嘛烟头悬大巧，佫有智慧，一大堆拢家己记去啊。扫罗王嘛真无客气，拢甲羞羞的。歹势，恁安尼讲啊吼，讲智不如聪明啊！我若讲一，恁会当讲2袂？袂当。我若讲毋对，恁会当讲我讲毋对袂？袂当。参像牧师即摆，今仔若讲毋对，你甲我牧师讲，咱定了。无人敢甲应啊！所以有时阵即个第一，伊的心内啊，对，我就是第一。
我说了一，没有人敢说二。我若讲我第二名，无人敢讲伊是第一名。所以啊，迄个主歌就拿来拿管，目中就空无一人，因为我看见就无人啊，大家拢比我较矮，敢若我上悬。我若莫抬头看吼，就当做无上帝，敢若剩我呢。总之，即个非利士人嘛是共款，伊看见嘛敢若伊尔，伊嘛敢若看着伊家己尔。伊的第一名，伊的上官大，看着以色列百姓即个第一冠的王，扫罗，伊嘛看伊安那无点。就是两个国家咧交战，第一对第一的时阵，煞发现一个足趣味的代志。咱讲咱的500第一个上好的上赞的徛伫遐，我相信两个国家咧交战。所以王应该嘛有徛出去，嘛有徛伊的战车战马出去。总是伊看着高利亚是安那，耳仔摸会紧转来歇。摸几工，圣经讲摸真济工，摸40工，逐工就去甲看，逐工就摸一紧转。以色列百姓就掠即个王做伊的第一名，若第一拢摸偏啊，其他要摸啥？其他敢讲话，无人敢讲话啦。咱第一就转来啊，我们算什么？哦，伊若上厉害上高啊，咱第二名、第三名、第四名，第一个就讲伊毋敢出去参会输人拍，毋敢参过哩啊拍，我算什么？哦，照等级甲台湾，规个军队无人敢讲的记载，过哩啊嘛40工有出，拢是第一个，王对王的。煞死去，但是你有想到，这是第一个呢，上帝拣第一个呢，比人搁较悬一粒头呢，搁上帝确认互伊做王的呢。咱来讲去拄着人的战术尔，搁毋是拄着王，拄着人的战术尔，煞安怎边仔摸的就转来？你看到啥？好像我们自认为的第一，伫咱家己看是做了不起的，总是出去的。好像也不是这么一回事哦。虽然讲伫国小读第一名，去到国中呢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哦。家去国中拼第一名，去大学嘞，哎呦，漂亮哦，煞比阮高中的佫加几落倍啦。大学你要考第一名，才简单，无遮简单。但是可能有人拼到第一名，伊想讲我足厉害，出去到社会咧，原来全台湾2300万人。要拼着第一名嘞，比总统更较困难。你了发现你出去的世界，一个比一个更较大，那你的第一算什么？你的第一算什么？第一算什么？伫咱现在有真侪机会吼，老师到底要讲啥？真侪时阵，咱的第一，咱的后，上帝互咱的。有时候我们根本就没有搞清楚，迄个第一是安怎来？说了第一，敢是伊逐工食维骨力大？无啊，伊也无食维骨力啊，伊只你食啥我食啥，大家拢食啥，爱着莫名其妙就比人较悬，伊嘛三无早。人讲你若生甲遮悬，你是食啥我嘛毋知。所以迄啥，伊连悬伫倒伊家己嘛毋知，迄个与生俱来，上帝好伊。你讲伊生啊清秀、缘投。迄就生出来安尼啊，伊也无去美容啊，也免去韩国拉皮啊，所以根本嘛毋知伊到底是缘投伫倒啊。逐个讲我缘投，我自然就做缘投；逐个讲我巧，我就自然做巧。但是敢真正有巧？敢真正有搞？无啊，伊就毋知伊搞伫倒啊。虽然比别人悬一粒头，但是伊敢有知影伊即个悬一粒头的优势伫倒？毋知。啊，你若毋知是你的优势，你要哪运用你的优势来制胜？你嘛袂晓，你嘛袂晓。你若毋知你有煮食的天分，你就无去煮，你安怎嘛有一盘好菜？所以你若毋知你的温数到底参别人无共款一道，优点一道，你自然嘛无法度发挥出来。啊，一个囡仔讲我数学天才，但是妈妈咧去咧菜市仔买菜咧，袂晓找钱时阵，伊若无伫边仔适时的运用伊的天才出来。他的天才有用吗？不好啊。天才是他的吗？也不是啊。
伊的天才若无法度证明出来，无法度运用伊的生命中间，伊的天才嘛，毋是伊的祝福。所以说落来，伊所有一切都在自然而然的。上帝来给我，好像这些都是我的，但是上帝敬伊啊，伊敢有真正感觉讲，伊真正是高能力的，所以伊啊要比别人更挺身而出，去参歌利亚相拍。无呢，伊煞片仔讲伊就登去啊，因为他从来不知道高一个头有什么优点，是别人讲的，我嘛不觉得有什么优点，就看比人较远尔。因知伊的长处在哪里，怎么运用他的长处。好，要紧，你唔知袂要紧，因为王人唔知就表示啊，全以色列百姓无人知。好，既然你若拢唔知，上帝派一个歌利亚出来，甲恁适时的提醒，你们到底优在哪里？因为想到歌利亚出来，当他骂40日嘛，对着王甲伫百姓无人知影到底是啥物意思。大家以为感觉讲我们也没什么了不起啊，以前我们觉得很骄傲，即摆就感觉就无咧。较早感觉就无人通比啊，即摆感觉啦，一个煞比我较厉害，较厉害，我什么都不是。那有他在，我什么都不是；啊，他不在，我什么都是。所以安那外口拢你家己讲的，会晓拢你家己讲的，啊，正经要做的无半撇。上帝就派一个人，这个叫啥物名？叫大笔，做笑的哦，这两个拢是安那第一名，左右两边都是第一名，都是圣经在甲咱讲大笔是安那，来看哦，第17章14节，圣经安尼讲，大笔是安那第一世，左右两边拢是第一大。拢是第一名，甲伊啊是上尾名。上帝讲第一上尾名来，甲你提醒，你第一名到底第一名是倒？带你来啊！你看伊是一个囡仔，人看囡仔屁无点，佮看啦，伊是因兄弟中间是上细汉迄个顾养的尔，跑腿的。所以当伊走去关夜时，因哥哥甲讲啥？跑腿的，你跑来这里干嘛？你毋着走去讲伊，你走来遮创啥？伊就知影讲大笔伊兄弟中间的地位，就知影讲以色列百姓对即个囡仔感觉啦，伊啥物拢袂当做，无错，囡仔是啥物拢袂当做，会当做啊真有限，但是上帝偏偏要通过即个有限的囡仔来甲咱讲一件真重要的代志。伊倒是看伊啥物？伫生活内面，上帝从来就无叫咱用目睭去看，伊叫咱用啥物去看？用心去看，毋是用目睭看的哦，是要用心去看。因为目睭看的拄袂准，因为你看无的确是事实，也无的确是安尼。你看到是一个人送礼互你，感觉真好，他送礼给你。但是你永远就毋知影伊送礼背后有啥物款的心意。伊到底是好心送给我，感谢送给我，还是这项礼物是要害我？上帝看人的心，无看人的外表。上帝佫即摆通过大笔，甲因讲一件代志，爱看透上帝的心，毋是用环境来限制上帝。用环境来看透上帝的心意，上帝爱你看，爱咱看，是一个人的心。上帝当初拣大笔，是安那？因为伊单纯。上帝当初拣所罗门王，拣所罗王嘛是安那？伊单纯。但是白白单纯的人，互上帝拣了，为什么后来所罗无法度伫伊的身躯顶，缀着伊做王？更加来验证上帝，活出上帝的观念，互上帝名即个高举。因为伊掠条只是伊家己对家己的明白，伊掠条是伊对家己的明白，毋是掠条上帝对伊的明白。伊掠条是我做王，我上大，总是伊袂记得是上帝互伊做王，毋是你家己有法度做王。
伊家己所有人讲的牛，人所讲的巧，人讲的悬大，人讲的烟头，迄拢啥互伊的？上帝互伊的，毋是伊家己去拍落拼得来，是与生俱来。既然若是上帝拢互你的，你无法度家己去认捌你家己，将遮个优点成做你的祝福。那安尼你有的嘛，亲像是无话共款。所以后代扫罗到最后，掠伊所看到遮个有的，当作是伊的骄傲，所以伊失去对上帝的认捌，伊失去对上帝的祝福，伊也失去上帝所予伊的冠冕。扫罗最后瓦克是耶和华上帝，是万军的耶和华，是得胜的君王。所以伊直到伊面对哥利亚时，伊无法度去征战，伊甚至连想都毋敢去想，甚至伊连去骹步仔行出伊嘛毋敢。但是上帝通过伊内面来甲伊提起一个真重要的信仰。上帝看是人的心，咱瓦克的是瓦克上帝，是瓦克目睭所看会到的。伫上帝目睭内，王无算做啥物。哥利亚嘛无算这是啥物，咱所有一切的灾情嘛无算这是啥物，因为上帝讲互你就互你，上帝讲收倒来就收倒，主权是在上帝。但是咱到看到遮个，有当时咱嘛会参扫罗共款的，上帝互咱的，咱安那拢袂记得上帝互咱啥物，但是一直咧行真正，别人比咱更加好，哦，伊有我来无。吼，因爱遮缘投，奇怪，我著做欣赏的。啊，难道即间有在咱去海国真是参遮缘投？规工在咧想啥物？想要有诶无诶？你无认真照镜看你家己，无认真照镜去安那接纳你家己，无认真照镜去认捌你家己，永远著咧欣赏别人。所以上帝讲，我创造你是爱你啊欣赏你家己。